大家好，我是龚明明，又见面了。这是上帝视角看 GPU 的第三篇。前两期我们过了一遍现在的 GPU 在逻辑上应该包含哪些功能模块。当然，要直接设计成硬件，必然会遇到很多问题，成本、性能、功耗等等。下面就来探讨一下这些问题的解决方法。回到最基本的图形流水线，这是我的第一个带有基本的可编程流水线 GPU 的显卡。2003年的 GeForce FX5600，在硬件上，它有两个 vertex shader 单元，四个 pixel shader 单元，所以当顶点和像素的工作量是1:2的时候，它能发挥出最高效率。如果一堆很小的三角形挤在一起，顶点很多，像素很少，或者全屏就一个巨大的三角形，顶点很少，像素很多，那就会出现负载不平衡的情况，一部分忙死，另一部分闲死。随着渲染的内容和流水线越来越复杂，如果全都堆到硬件上，负载平衡出问题只会是早晚的事情。现在我们来想想 vertex shader 单元和 pixel shader 单元究竟有什么不同。在2005年以前，人们的想法是 vertex shader 需要做32位浮点精度的计算，因为坐标得要有那么高的精度。但是 vertex shader 不需要读取纹理，pixel shader 则正好相反，基本只和颜色打交道，精度不用太高。但是需要读取纹理，这个想法使得两者在硬件上分开了。但是随着需求的发展，它们的界限逐渐变得模糊。大规模地形渲染的需求使得 vertex shader 得能读取纹理，用 pixel shader 做通用计算的需求使得 pixel shader 也需要32位浮点精度的支持。结果就是两个单元都有一样的纹理采样器以及一样的运算器。虽然看起来两者都变复杂了，但一致性提高了。这时候，人们发现一个方法可以同时解决前面提到的两个问题，那就是共享。这叫做统一 shader 架构 （Unified Shader Architecture）。它用同样的硬件单元来执行各种 shader，不需要再区分 vertex shader 专用的硬件单元，还是 pixel shader 专用的硬件单元。注意，在流水线里，它们仍然是不同的阶段，只是用一致的硬件单元来执行。那么，什么时候执行 vertex shader，什么时候执行 pixel shader 呢？这里需要的是调度器。当你需要 x 个 vertex shader 单元或 y 个 pixel shader 单元的时候，调度器会根据硬件上究竟有多少统一的 shader 单元，动态分配给你所需要的。如此一来，负载平衡的问题被动态调度解决了，GPU 硬件也可以因为共享而变得简单一致。同样的道理，我们可以继续拆。一般来说，一个 shader 里纹理采样的次数远低于计算，所以采样器的数量可以少于运算器。那就拆出来共享，交给调度器去分配。其他固定流水线单元也都可以这样来安排。在新出的 GeForce RTX 3090 Ti 上，就有10752个统一 shader 核，336个采样器，112个光栅化和像素操作单元。即便有那么多类型的 shader，硬件的执行单元都是一样的。那么，为什么 GPU 动不动就成千上万个核，CPU 有几十个核就了不起了？GPU 真的有那样惊人的核数吗？是也不是，主要还是因为它们对核的定义不同。首先提两个计算机体系结构的概念：单指令单数据流 （SISD） 和单指令多数据流 （SIMD）。这里拿大家比较熟悉的公路来做类比，指令类比于红绿灯，数据类比于车，数据流类比于路面。在 SISD 里，每条公路就一个车道。一个红绿灯控制路上车辆的走向，在 SIMD 里有多个车道，共享同一个红绿灯，路上的车走向必须一致。CPU 上的一个核是 SISD 的，带有一定的 SIMD 指令集作为补充，比如 SSE 指令集，可以对四个数做同样的操作，相当于四车道。现在的 ABX512 指令集宽度到了16。GPU 上的一个核指的只是 SIMD 里的一条通路，也就是一个车道。现在的 GPU 都至少是 SIMD 的，而且宽度很大，有16、32、64，甚至128的。逻辑上可以认为这么多个 GPU 线程在同一个时刻总是执行同样的指令，这样的一组线程称为 warp 或者 wave。所以说，CPU 的核数指的是一共有多少条路，GPU 的核数指的是一共有多少个车道，两个定义并不相同。不能直接比较。如果都用 GPU 对核的定义，那么 CPU 的核数需要至少乘上 SSE 的宽度4。反过来
如果都用 CPU 对核的定义，那么 GPU 的核数至少需要除掉 warp 的关度。GPU 上这样的核称为流处理器 Streaming Processor。一组流处理器加上控制器和偏向内存等，成为一个功能相对完整的 Streaming Multiprocessor。NVIDIA 的 RTX 30系列 GPU， 一个 SM 包含128个 SP， 四个采样器。一堆 SM 成了 GPU 上的主要组成部分。常看到的切一刀就是指同系列的不同款 GPU SM 数量有所不同，高端的3090Ti 有84个 SM， 低端的3050就切到了20个， SM 本身是不变的。这里我们可以看到 CPU 和 GPU 的第三个大区别，数据流宽度。 GPU 的 SIMD 很宽，大部分晶体管都用于计算，少量用于控制，就好比只要一个红绿灯就能管32个车道，要走一起走，要停一起停，要拐弯一起拐弯。但是这样做也有它的问题，首先就是如果你有32个车道但总是只有两三辆车在路上跑，那道路建设的成本就浪费了，这需要靠软件方面来解决，拿尽量多的任务去塞满所有车道。第二，32个车道必须都执行同样的操作，要么全都执行，要么全都左拐，但32辆车里有的要执行，有的要左拐，怎么办？来看这个非常简单的代码。在 SISD 的时候， X、A、B、C 都是标量，根据 X 的值决定 A 是相加还是相乘就行了，很简单。但如果宽度是32的 SIMD 的情况， X、A、B、C 实际上都对应了宽度32的向量里的一个分量，而且32个车道都得做同样的操作。现在的 GPU 已经有分支指令，如果 X 的每个分量都一样那还好办，GPU 只要执行一个分支，这时候分支造成的开销可以忽略不计。但如果这32个车道的 X 并不相同，就叫做分支分歧，这时候为了保证 SIMD 就得把代码展开成这样。这里 select 是一个 SIMD 的选择操作，可以根据 X 向量里的每一个分量选择从 A1 还是 A2 提取一个分量。换句话说，在 SIMD 展开的情况下，我们需要两个分支都执行，每个分量从结果里选择一个，抛弃另一个，这就等于浪费了计算。这个浪费除了不可避免的增加时间之外，还会增加功耗。为了改进这个缺点，多指令多数据流 MIMD 也被多多少少用到了这里。传统的 MIMD 相当于让每个车道都有自己的红绿灯，并把路面做成立交桥的形式，左拐的左拐，直行的直行，同时完成，没有浪费。但这样复杂度高了不知道多少，往往得不偿失。而 NVIDIA 在 GPU 上做的 MIMD 是一个取巧的方式，它基本还是 SIMD 的，没有立交桥，但每个车道有单独的红绿灯。当直行的时候，左拐的车道亮红灯，轮到左拐的时候，直行的车道亮红灯。在这种情况下，有分支分歧的话，仍然会花费两边都执行的时间，但每个车道只执行一个分支里的代码，并没有计算上的浪费，功耗降下来了，硬件复杂性却不会增加多少。如果计算是很宽的，内存也得跟得上。独立显卡有自己的内存，称为显存，与之对应的 CPU 这边的内存就称为主存。常见显存的类型是 GDDR， 硬件位宽是128-512位，高于主存 DDR 的32-64位，也是用同样的多车道原理，一次读写很宽的数据。这样的显存被设计成用高延迟换取高吞吐量的，延迟往往在百纳秒这个数量级，比主存高很多。等于说当你要读取显存的数据时，它得等成团之后再一批发给你，如果就这么等着，会严重影响 GPU 的执行效率。这里调度的思想再显神功。来看一个简单的程序，它执行一些计算，读取了一下内存，再执行一些计算。在 GPU 上，一个 warp 执行到 read 的时候需要等上一阵子才能拿到结果，所以这时候 SM 里有个组件叫做 warp 调度器，可以把这个 warp 暂停下来，激活下一个 warp 来执行。当这个新 warp 又到了 read， 就再暂停，再激活下一个 warp 执行，如此反复。最早被暂停的那个 warp 如果已经完成了读取，就又被激活，继续往下执行，这称为用计算掩盖访存。这样的调度使得 GPU 线程数量可以远远大于核的数量。SM 内部会有一个寄存器空间，
每个 warp 都会占用一部分用于局部变量的。要是整个空间都占满，就没法再调度更多的 warp 进来，只能真的停下来等内存读取。这就是仿存实在无法被计算掩盖的情况，会降低效率，需要修改算法或者数据大小来减少仿存才能优化上去。CPU 上的超线程也使用了类似的思路，通过调度把局部单元尽量占满，使得硬件线程数可以高于核数。这里我们可以看到 CPU 和 GPU 的第四个大区别， CPU 计算的延迟小， GPU 计算的吞吐量大。简单来说，就是 CPU 相当于一辆轿车，上车就开直奔目的地，但一趟运不了几个人。 GPU 相当于一辆公交车，得花很多时间上人，每一站还得停，但一趟能把很多人送到目的地。这个特点使得它们在不同场合有着不同的适用性。也因为 GPU 可以大量使用计算掩盖仿存，对 cache 的要求小了很多，而 CPU 为了降低仿存的延迟，需要很大的芯片面积做多级 cache。 这算是第五个大区别了， cache 的功耗很大，因此 GPU 的这种设计也能进一步降低功耗。好了，我们粗略看了一下在硬件层面 GPU 的原理，尤其是 GPU 巨大计算量的来源。那么程序要如何使用 GPU 呢？下一期将会深入软件的部分，涉及到驱动层、图形 API 层、应用层，把整个站串起来。欢迎继续收看，再见。